温暖跨海交流，两岸 NGO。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两岸 ING。 我们说知识就是力量，那么这可以改变甚至翻转贫穷，那么这也成了中国信托慈善基金会以教育脱贫的信念来扶助两岸经济弱势的学生。那么在一年前呢，曾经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啊，分享基金会如何将这样的大爱输送到中国大陆，而这项为期六年的计划已经让一些学校感受到温暖了哦。那么目前送暖的步伐前进到哪里呢？我们今天非常高兴能再有这样的机会邀请到中信慈善基金会的执行秘书李美仪来跟我们谈谈，非常欢迎李执秘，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非常辛苦哦，前几天才从大陆回来，那么就是到我们送暖的地方哦。我们知道中信慈善基金会跟大陆关工委还有关心下一代基金是共同来推动中国关心下一代教育示范基地这样一个计划，那么是从2013年下半年开始推动，算算时间已经一年多了哈。对，那么要扶持的学校也很多，我记得在一年前的时候节目当中执秘有告诉我们说，大概目标大概设定有30所学校，目前大概达到哪些成效，有哪些学校已经开始有这些资源送达到他们的手上了。我们目前其实已经有了八所的学校做了下一代教育示范基地的挂牌了。那目前大概有5700名的资源匮乏的弱势学童社会。那两岸之间共建这个教育示范基地，我们的那个脚步其实那时候目标就是全中国的30个省份，至少每一个省份我们做一个学校教育示范基地的挂牌。那目前我们的足迹遍及了湖南湘西苗族自治州的阿拉文校，然后也到了甘肃，然后也到了宁夏回族自治区，然后还有四川雅安之前的汶川地震的灾区的林湾中学，还有内蒙古自治区，还有宁夏抚顺的南杂木中心小学。那这一次呢，我和基金会的执行长，然后我们就在中国大陆做了两个学校的挂牌，一个是贵州，一个就是广西。那这两个地方也都是少数民族，像贵州就是瑶族，然后广西就是壮族的自治区。这也是目前现阶段所要推动的重点学校了。那么在广西壮族自治区这个百色市的右江区汪店民族中学哈，这个地方偏远一定是的哦。那执秘亲自到了当地嘛，对不对？对，哇，可以说跋山涉水吗？可以这么说，因为我们从台北这一边飞到广西，然后到达当地的省会之后，就从当地的省会进到了百色市。那基本上我们从省会一路到百色市是280公里的一个路程，所以光开车就开了3.5小时。全台湾大概也是200多公里，对，从北到南然后所以这样路途非常的遥远，交通应该也非常的不便吧。没有错，而且学校其实都在大山里面，他们刚好在那个广西的西南部。那西南部其实他们有一个专门的用语，就是10万大山啊。你可以想见，这个学校其实就是在山区里面围绕着，然后其实孩子就是要到省会出来一趟，其实都非常的不容易。对，所以这所学校全校有多少的学生啊？目前是688位孩子。对，他是小学生吗？还是他是汪店民族中学？我们这一次这个挑的是那一个中学生，所以从初一到初三啊，大陆叫初一到初三，那台湾这边就国一到国三，没错哈。这是广西右江区最重要的一所中学，也是唯一一所的民族中学。那这里面的孩子呢，有
壮族、瑶族和汉族，那其中壮族的孩子就有545个人，瑶族也有106人。那其实广西其实全省有5000万的人口，那光壮族哦这样的少数民族是1700万，那也是全中国少数民族聚集最多的一个自治区。对，那我们这个学校里面就是壮族为主。那么到了这所学校，我们把资源投入在哪些是硬体方面，或者是软体的师资，我们给他的一些益助呢？我们其实像教育示范基地，它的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其实我们每一所学校的硬体的资金的funding的资助并不多。像这个学校，我们只做50万人民币。那这个钱呢，主要像广西的这个学校，我们主要用在他们的那个田径场。运动场的那一个新建，因为它这个田场非常特别，因为它是傍山而居，所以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高坡度，上去之后就等于是上了一个小小的小山坡之后，然后做了一个田径场。那另外呢，我们也做了那个他们教学楼里面电子白板的这些教学设备的补充。那其实我觉得非常特别的是，虽然我们只做50万的人民币的资助哦，那因为教育示范基地的特色就是，当我们委员会一决定要在广西的这个学校做挂牌之后，当地的那个省县市政府就开始资源也会在这个学校了。对，所以我们这次去挂牌的时候呢，其实有一座的综合楼已经在建了。那这个钱不是我们50万人民币的资助哦，那是当地的教育局知道说，因为我们的访视是在去年大概6月左右就已经先访了，所以一旦确定这个学校要被挂牌了，地方的那个教育资源就进来了。所以呢，像以广西的这个汪店中学来说，我们虽然只做了50万人民币的硬体的支持，可是目前从当地政府这边回报出来是说，大概后续政府已经承诺要做670万左右人民币的持续的益助，包括说新建他们的教学楼啦、宿舍啦、围墙，那这大概在3年内都会全部到位。很不容易，很高兴看到资源这样被滚动起来哈。对对，我想这是一个示范性，也是一个辐射性的一个作用。那也是当初我们在做这样计划的时候，希望看到的。那除了刚刚有分享到说，我们可能50万的硬体支持之外，我想这一个方案计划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特色。是，其实我们还有一部分的资金，我们用在软体的部分。那这个软体指的是师资。哦，是学校的师资的培训，而且这个师资的培训是特殊的方式，因为我们每一年大概在春季，像最近今年度也要开始，大概4月左右吧，会在北京，我们也跟了那个北京的那个教育学院。合作，一起合作。然后呢，就是为期大概1周的时间，我们把我们已经挂牌的学校的校长还有老师邀到北京来，做一个所谓的 on job training 啊，就直接在就授课的一些技巧啦、心态啦上面呢，由北京教育学院的专家给这一些偏向的老师们一些的指导或者是一些的交流。那当然也会让这一些远从偏乡来的老师们做一些城市上面的一些参访啊，因为有一些老师甚至连自己的省份都没有出来过哦。对，那有时候你可以想见，当老师们在教授的时候，看着书本上的知识讲长城讲的一些的历史的景点的时候，老师自己都没有涉猎过或没有亲眼的看过的时候，其实他在教学的时候有时候也是会虚虚的。所以我们其实第一阶段我们先做的是，我们叫做园丁计划。哦，园丁计划。对，我们先从那个我们挂牌学校的师长们先做这样子的一些的软体的建制。那我们希望老师们受到这样的一个 training 之后，再把这样子的一个教学的策略和方针带回到学校里面，然后长期的帮这个学校里面的学生们有一些好的教育的一些指导。是是，让资源能够连结跟活化哈。没错。那么这是在广西壮族这个地方一个汪店民族中学，刚才有提到还有把资源也带进了贵州省的贵阳市花溪区的高坡乡中心完小。是，那这个部分的话又是怎么样来做协助他们的工作？这个学校也非常的漂亮，它其实是在贵阳市里面地理位置最高，大概海拔1400
公尺、嗯、然后也是贵阳市里面最穷最穷的一所小学了、嗯、那在这里面呢其实有非常多的留守儿童。留守儿童指的是中国大陆讲留守儿童，就是说其实那个目前在中国大陆的农村有很多的父母为了要生存、嗯、所以他们就离乡到都市里面去打工，哦，把孩子就留在家里就对了。是的，那所以可能父母如果是双亲，或其中有一个父母长年累月不在家陪伴孩子的，这样的孩子就叫留守儿童、哦、那这样的孩子有可能是祖父母带着，也有可能就自己一个人独居。哦哦，那跟台湾的隔代教养好像是类似的。非常类似，嗯嗯，非常类似。那所以像我们在贵州的这一个高坡乡的中心晚小的部分的话呢，它除了是少数民族，高坡乡中心晚小它是苗族为主哦、嗯、那这有326个孩子、嗯、七成都是苗族的小朋友、嗯、那七成里面呢其实全校有126名的留守儿童。哦，比例三分之一。我们这一次一样、嗯、这个学校我们做50万的硬体的支持，那我们主要就用在这个留守儿童的宿舍里面的一些包括书桌啦、床啦、被子啦、设备上面的补充，因为他们真的太特别，因为其实硬件硬体都有了、嗯、就是 building 都有了、嗯、可是里面没有配件。所以虽然有building，好可惜，有，所以你慢慢充实这方面的设备。对、哦、没有棉被。对、嗯、所以他这些孩子都住在宿舍就对了，因为离家还蛮远的嘛。也蛮远的、哦、因为像他们有些孩子上学的时间一个山头又一个山头，两三个小时跑不掉，所以像他们基本上除非孩子住在学校附近、嗯、不然的话几乎都是住宿 的。所以像贵州的这个高坡乡中心晚小的小朋友几乎都是住宿。嗯哼哼哼，好，那么给他们软硬体的支持，当然不是说光是一年了，我们大概有两三年的计划嘛，哈，没错。好，那么这是之前第一阶段已经完成8所，现在9所10所，未来一些学校也都是会遍及全中国大陆的一些偏乡小学，包括一些少数民族吗？没错，嗯，像我们3月份可能也会再到广东韶关，还有四川的大凉山，好、嗯啊，这边也都是少数民族，然后也是比较贫困的地方，所以3月份预计还有2所学校会陆续做挂牌。嗯、那2015年年度的部分的话，我们还在跟我们对岸的伙伴们正在做确认。嗯、那一年预计就是5个省份，啊，至少5个学校。嗯嗯哼哼，是，我想中信慈善基金会呢，在推动这项扶贫计划的时候，是跟中国大陆的一些相关单位来共同合作。刚刚你有提到说，我们在选定每所需要协助的学校，都是透过委员会来开会，是不是在这边可以请教执秘说，这样子的一个两岸合作的模式哦，其实这个过程当中是有很多经验，是蛮可贵的。我觉得的确，不过我觉得也幸运的是哦，我们在对岸找到这个伙伴，嗯，他是中国关心下一代工作委员会，那我们简称叫中关工委哦。嗯。那他其实比较特别，就是中国大陆他们针对已经退休的一些干部们，是他们鼓励他们投入社会公益，不知心、嗯、投入社会公益。嗯。那所以他们可能在各个不管是中央或各地省份，其实都有关工委这样子的人，退休的干部存在，所以我想人好关系的部分的话，其实没有太大问题。那其实缺的就是一个稳定的资金，还有持续的那个业务的推动者。那所以除了中关工委，还有关心下一代基金，我们就一起合作了。倒是因为我觉得有可能是中国信托这边在台湾，我们在做一些的社会工作上面已经有相对的经验的、嗯、所以其实我们也把我们的经验跟对岸的合作伙伴分享，所以其实我们在工作模式的那一个确认上面倒是还蛮快的，我们大概花了将近半年的时间，我们就确认说，哎，我们大概工作上面怎么推展，一年5个省份，嗯，然后这5个省份我们要怎么做？像我们其实一年大概会先选定可能6到7个想要挂牌的地方，然后我们把讯息发给各个地区、嗯、各个省份的关工委，请他们就他们省份里面符合我们的要件资格的学校提出了2到3所出来，2到3所提出来之后，我们
在委员会里面，我们就会派专家去做学校的访视，再把这样访视看到的结果带回来委员会里面做报告，然后再做判决说，那这个省份我们是不是就要做这所学校的资助。所以基本上我觉得整个的流程 SOP 目前我们都是进展的还蛮顺利的，也在工作上面还蛮愉快的。好，所以呢这样的计划已经推动一两年了哈。对，那么有没有想要做一些记录，或者说在规划比如说相关的一些交流的活动呢？会，其实像在去年年初的时候，我们就有邀我们资助的四川临关中学的孩子来台湾，因为刚好也是我们刚正式合作了半年左右，所以我们也邀约了中关工委的主任顾秀莲主任，还有关心下一代基金的吴涛理事长，然后一起过来做一个正式的交流，然后也把孩子带了出来。对，所以当去年一月份的时候有10个来自四川的孩子，他们超兴奋，因为他们没看过海，你知道真的，因为山里头的孩子嘛。对，到山里头的孩子。对，然后我们到现在我们的志工跟孩子都有保持联络。哇，这么棒。对，因为他们来了7天6夜，那其实我们其实全程都有我们的志工做陪伴，所以其实他们的感情都开始建立了。那当然去年年初是第一次我们把孩子带出来，那之后陆续其实我们也在思考说，全中国陆续我们开始在挂牌，现在8所之后渐次的增加，那是不是每一年我们也做一些的类似奖励性的活动，好，然后就是让这一些挂牌的学生们有机会，不管是进城哈到中国大陆的北京，好，或者是直接就是来台湾这边做一个交流，因为我们在台湾也认养了很多的平阳小学。哦，真的吗？对，因为我们透过点燃生命之火，其实我们在全台湾大概有251所的平阳小学是我们资助的对象。那或许这样子，我们在台湾认的平阳小学和我们在中国大陆的所谓的教育示范基地的孩子，我们可以有一些特别的主题，对，然后让他们做一个交流的活动，那么让孩子们有更好的一个温暖的交流哈，这也是在辅助的同时，我想也让我们感受到意想不到的温暖。好，我想今天非常感谢中信慈善基金会执行秘书林美莹跟我们分享基金会呢怎么样跟大陆公益团体携手哦，那么透过教育来协助学生脱贫，非常感谢林执秘，谢谢你。谢谢主持人，谢谢。